那同样请各位同学看一下前面啊。我们接下来要来看的就有办法实作了，越往后面就越有办法实作。那所以呢，我们要稍微还是要了解一下原理再来实作会比较好。那整台计算机、整台电脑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大概就是算术逻辑单元。算术逻辑单元你要一下子做完也没有那么容易，所以我们一步一步来。怎么做呢？各位在数位逻辑里面一定有学过这个东西，对不对？如果你没有学过半加器、全加器的话，那你数位逻辑肯定就是白学了，对吧？还记得半加器、全加器是什么吧？半加器，就是我们要做加法的话，是不是一般来讲，两个数字的加法是不是每一个位元先相加？啊，每一个位元加起来之后会得到两个东西，一个是总和，一个是进位，对吧？好，那所以 A 和 B 位元如果相加，得到的是总和，然后另外一边得到的是进位。好 ，S 就是上总和。C 就是 carry 进位 ，OK。那总和怎么看呢？总和一加零是多少？一。那一加一呢？零。零加零呢？零。那它是什么电路？一加一也是零。零加一。一加零都是一，那零加零是零，它是什么电路 ？XOR， 互斥或，对不对？因为就是奇数个一的话，那它就是一嘛。那如果偶数个一的话，它就是零嘛，这是互斥或嘛。OK， 所以你不用很复杂的去用 AND OR NOT 直接去兜哦，因为到最后互斥或是最。如果要用 AND OR NOT 是用很多很多电路，其实很浪费，用一个互斥或就好。好，所以S 其实它等于 A XOR B， S 其实等于 A XOR B 就是这个电路。那 C 呢？进位的时候什么时候会进位？两个都是一才会进位，对不对？所以 C 其实是 A AND B， 对不对？好。但是你要从这里就要能够做出加法器还没那么容易，因为当你两个位元相加之后，它会产生进位，这个进位会进到下一步的那边去，进位会进到下一步那边去，所以你必须要再变成三个位元的相加，因为你的进位会跑到下一个人的那个最上面一排，所以要变三个位元相加，三个位元相加就有 A、B 和 C in，C in 就是 carry in， 前面所带进来的进位叫 carry in 啊、哦。那前面带进来的进位叫 carry in， 那我三个位元做相加得到的总和 S 又是什么呢？一样，奇数个位元是一，偶数个。奇数个一的话就是一，偶数个一的话那最后是零，所以它其实只要用两个 SO 串起来就好。那更简单的是你用一个三输入的 SO 也可以做，对不对？当然其实三输入的 SO 最后还是用两个 SO 都出来，两个两输入的。那所以你就把线这样接，两个 SO 接出来就是总和上。那 C out 呢？就是说，这个三个位元的进位什么时候进呢？你看三个位元的时候，什么时候进位？至少有两个一的时候就会进位，对不对？至少有两个，这两个一的嘛，这里也两个一，这里两个一啊，这里三个一，只要两个一以上都有进位。那这个电路，如果你把这一个 C out 啊，用卡诺图画出来。对，用卡诺图画出来，那你就可以化简电路，
最后你会画成这个样子。今天的第二题习题，好吧？卡诺图化简 C out， 好。今天的第二题习题啊，卡诺图化简全家器的 C out 啊。好，有没有人不知道我出这个习题的意义？题目清楚了吗？就是，其实答案已经给你了，对不对？答案基本上已经给你了，答案就是这一个电路了。问题是你怎么用卡诺图把这个化简出来？那就是各位第二题习题，好吧？好。好，所以全家器有了之后呢，各位就可以做出这个东西，因为你把四个全家器给串在一起，就会变成一个四位元的加法器。当然，其实你也可以把32个全家器给串在一起，你就会得到一个32位元的加法器。但是这样串很累，对不对？你一次串32个很累，所以通常我们会怎么串？我先串四个，串完四个再用八个四个串起来，就变32个，好吧？这样就不会那么累，因为你有层次化，而且你先串四个有一个好处，就是因为后面呢，这个加法器，因为它每次都要靠这个进位，一次、两次、三次、四次，四次进位的时候，它的那个电路的走的路径会很长，会很长，很长的结果就会让它的执行速度变慢。哦，因为电子跑也需要时间嘛，所以呢，很长的结果会让它速度变慢，而且电子跑要时间，而且一旦你中间有元件的时候，它就会需要更多的时间，那所以它会影响到速度。怎么样子把这个四位元电波加法器给加速呢？有这样的叫做前瞻进位快速加法器 4-bit adder with carry look ahead。 前瞻进位快速加法器，它把四个一位元加法器呢，先输出到一个 carry look ahead 的模组里面。这模组里面每一个都有 P0 G0 啊 ，P1 G1 P2 G2 P3 G3 啊，还有它的 C 啊 carry 啊。那透过这样的设计方式呢，可以让它这个一步到位。一步到位，所以让它的速度几乎快了四倍。好，这个叫四位元的 carry look ahead。好，那如果你有四位元，你就可以用四位元去兜出八个四位元去兜出32位元，或用16个四位元去兜出64位元，看你怎么兜都可以。好，那所以你要兜出64位元的加法器，其实你也可以从4位元再去兜一个16位元的，然后再从16位元四个再去兜出一个64位元，也可以啊。那这是一个办法哈。那如果你直接做16位元的前瞻进位加法器的话，虽然它的电路会多不少杂，但是它的速度会快16倍，所以很值得，所以通常会这样做。OK， 好，
不到16倍啦，但是基本上可能会接近或者是8倍之类的啊。那因为它最后多的闸也会延迟一点时间。好，那这个呢是加法器，我们先看加法就好。我们先看加法，所以我们回来，回到哪里？回到我们的课本。课本。好，在这里我们上次不是教了各位 SO 的 SO 3的电路怎么样子用 Verilog 来写吗？哦，那就是把两个 SO 给串起来而已嘛。哦，然后呢，就让各位去测试嘛。OK， 那所以这个 SO 3的电路，你有看到上次我们曾经测试过是这个结果，还有印象吗？确定有吧？我上次有讲过这个吧？已经有给各位用 iVerilog 过了吧？有吗？哦，就是做这个 SO3 的嘛。OK， 现在呢，我们要做全加器。全加器的电路怎么做？当然你可以先做个半加器啦，但是我觉得其实没必要，因为你已经有那个图了嘛。全加器的电路就长这个样子。哦，虽然跟我们刚刚那个画的不太一样，其实是一样，同一个图的不同画法而已。那也就是说我要需要五个闸就可以做出全加器的电路啊，两个 SO 两个 AND 和一个 O， OK， 我就可以做出全加器的电路，把 AB 先输入第一个 SO， 然后呢它的输出再输入第二个 SO， 再把 CIN 放进来，这样就会得到你的上总和啊。然后呢，把 AB 放到第一个 AND， 再把 BC， 就是把 AB 的结果和 CIN 放到第二个 AND，然后呢，再把 AND 的结果呢拉出来，跟这个 AND 的结果一并拉到 OR 里面做输出就好了。所以这个程式怎么写？仔细看一下这个来。我稍微弄小一点，让各位可以对起来。这样会不会太小？一定太小，看不到，算了。好，你稍微看一下，哦，我们的 G1 是什么？ G1 是输入 AB 啊， G1 是输入 AB， 输出什么？ S1， 对不对？ OK， 输出 S1。 然后 G2 呢？G2 是这一个啊，它的输入是 S1， 有没有？输入是 S1， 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 CIN， 输出呢就是上 OK， 所以这个两个 SO 就对应到这一块电路，这样看得出来啊。好，那当然 AND 也是一样啊，这个 G3 是 AND 嘛， AND因为它的输入是 A 和 B， 所以把 A 和 B 给输入了，输出是 C1， 所以就输出到 C1。 好，同样的G4 呢，就是它的输入是 CIN 还有谁呢？还有 S1， 还有 S1 啊，这个 S1。 好，所以 CIN 和 S1 输入，然后输出 C2， 然后最后把 C1 和 C2 呢两个输入，然后用 OR 输出到 Cout。 OK， 所以上和 Cout 就有。好，所以这里的 G1 G2 G3 G4 G5 完整的对应到程式码，对应的非常完美。 OK， 当你设计出一个这样的模组 Verilog 模组，你就可以写测试程式来测试它，看看对不对。这时候我们就写一个测试程式啊。那这个测试程式呢，这里 FullOA 的点 V， 好，这边的程式就是把刚刚的程式啊，全加器模组加上测试程式啊。测试程式做什么事呢？你可以看到测试程式是这样，第一个，测试程式里面定义了全加器模组，对啊，第二个，测试程式里面我们宣告了一个全加器模组叫 FA1，其实名字什么没有关系哦，
因为我们没用到嘛，我们只是宣告了它。然后接下来呢，我把 A、B、C in 都宣告成暂存器，因为只有宣告成暂存器，我才可以修改它的值。OK， 那上和 C out 是输出，所以只要是线路就好啊 ，wire。然后呢，我的这个全加器前三个就是 A、B 和 C in， 那后两个就是输出上和 C out。然后呢，我们这一开始 initial 的时候，初始化的时候，我把 A、B 和 C in 都设成零。接下来呢，我让每50奈秒，我让 C in 加一 ，C in 加一，每100奈秒我让 B 加一。所谓加一其实就是反向了，因为它是单一条线，所以加一其实跟 not 是一样的意思啊，因为它是单一条线。那所以呢，100奈秒我就让 B 反向，200奈秒我就让 C 反向。为什么要这样子？每次成倍增长，成倍增长就可以造成000001010011100101111。OK， 好，所以我们就是想输出它的增值表的意思。我们想输出它的增值表，所以我们用 monitor， 只要有任何的变化，这个 monitor 就会输出。哦 ，monitor 不需要每次都输出哦，你只要在初始化的时候宣告这样，它自动会帮你输出。那最后到1000的时候呢，1000奈秒的时候我们就停，不然它会一直输出个没完哦。你如果不停的话，那就会一直输出，那你的萤幕就会一直往上卷，然后你就看到一直卷一直卷，你就不知道它到底在做什么，所以你总得让它停。那1000奈秒应该够哦，就停。好，我们执行的结果是像这样，在0的时候输入是0嘛，所以 cout 和上也都是0。 OK， 那当50奈秒的时候呢， cin 变成1，所以 cout 没有进位，因为要两个以上才会进位，所以 cout 还是0，但是呢上总和已经变成1了，因为0加1是1、哦。好，所以接下来100奈秒的时候呢是010，所以一样啊。那150奈秒是011，这时候 cout 就有进位了， cout 就有进位，上呢反而变成0，因为11加起来是2， 2再2进位是10，好吧，所以就是10。那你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你做出一个全加器，而且我们可以很完整的测试它。好，那我现在就执行一遍给各位看啊，这个全加器。好，那首先呢，我们把这个整个程式剪贴下来。好，然后呢，我在这边就新增一个档案，好，就叫 FOA 了。4OA.v 啊，点 v 是 vlog 的副档名啊。那我们在这边，开启档案，有没有啊？只有记事本吗？啊，无所谓啊，记事本就记事本。好，记事本，储存。啊，那储存的时候，看你想存成啊 UTF-8 还是存成一般的 Big File 都没关系啦，不过有中文的话，其实我想应该不影响，因为那是注解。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边命令提示字源，看看它有没有 iVlog， 哦 ，iColors 的 Vlog 有哦。那所以我们就切到哪里呢？切到刚刚的资料夹。那刚刚的资料夹在哪里？看一下，刚刚的资料夹在 CCCOC 底下啊，所以我就切到 CCC。哦，不是低潮，是一潮，好，好，那 OK， 我们这里有一个 4OA 的点 V 啊，好，那我就按。打
ivlog 啊，然后 O 是输出，输出到哪里 ？FullA 的，哦，不用副档名哦，因为它基本上是就是一个类似目的档可以执行的东西哦，只是它是一个文字型的解译档。好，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编译它。编译完成之后呢，我们就用 VVP。好，那你就会看到它的执行结果啊。那这个执行结果有没有？000的时候是00，001的时候是01啊，010也是01，011就变10。OK， 这完全符合全加器的行为。所以，请各位执行一次，然后仔细的看一下它的全加器定义模组，想一想它的输出为什么会是这样。OK， 好，那请各位试试看。